汽车冷媒的低压管，我们要找 L 管，也就是比较粗大的那一支管。那这一个快速接头压下接上去，这边稍微转一下，咔咔一声，你要确定你是接近，咔一声。那接上去之后，这个表教你们怎么看。基本上在你还没填充冷媒的时候，发动机还没开启的时候，基本上这一个指针会到黄色这个区域，这压力是正常的状态，高，红色是更高危险值，黄色是已经发动机还没开启之前，这压力会顶在这里。当你的 AC 开起来，把冷气转到最大，风速最大，冷气转到最冷，转到 LO 甚至16度最冷。如果你的冷气是数字的，你就转到16，LO 都好，转到最冷就对了，风速一定要开到最大。这样的状态，发动机一启动，基本上这指针会往下坠一点，会坠到蓝色这个指，会坠到蓝色这个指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开始灌冷媒跟灌止漏剂。那灌完之后，可能它的压力值会偏高偏低，在这边游荡。只要你的压力值看外围这里2、3、4这边正常的压力值，灌完冷媒跟止漏，只要到达2.5至2这个区间，就是冷媒足够。压力是最适合的状态。如果跑到2.5以上，甚至到达3区间这里，3跟4区间这里，那就是里面的空气太多，你要做排空的状态。那其他影片有教导如何简单的排空，再看一下，复习一下。